这台洗衣机可不是一般的洗衣机，只要在他面前许下愿望，不论什么愿望，他都能帮你实现。不仅可以帮看了视频点赞加关注的人实现梦寐以求的财富自由，甚至还能帮他们每天换一个新女友，并且还不带重样的。可这种高科技洗衣机往往存在一些弊端，那就是通过这台洗衣机得到的东西会在24小时后消失不见。如果把握不好时间的掌控，那神仙来了也救不了你。这天，大壮接到母亲的一个电话，说陪伴自己50年的老痔疮犯了，现在急需2800块钱割痔疮。可这2800块钱对于无业游民的他来说，也算是一笔巨额财富了。就在这时，他想到了那个可以实现一切愿望的洗衣机。次日，大壮将信将疑地来到洗衣机面前许下了愿望。然而，这时的洗衣机却没有了反应。但等他打开洗衣机后，他发现里面真的出现了2800块，这让大壮十分开心，赶紧揣到了兜里。但下一秒，一个神秘老头却出现了。他说，许愿得到的东西24小时后会消失，希望他一定要注意。大壮来不及多想，赶紧把钱汇给了母亲割痔疮。次日，碌碌无为的大壮来到洗衣机面前，获得了一套西装。别看他穿起西装人模狗样的来高级公司参加面试，可小学毕业的他直接就被公司高管拒之了门外。为了安慰一下自己受伤的心灵，他再次来到了洗衣机面前，许下了一个愿望。